盘点一下我那些翻车的活。这是一台杂牌空调，一过来就显示16故障代码。当我还拿着手机去查代码的时候，结果用户把插头一拔，重新插上去，这个机器居然好了，现在能够智能外接，也能够工作。我还查了半天，到现在都不知道这个16代表的是什么意思。这趟白跑了，可能是主板长时间工作老瘫了，复位一下又正常了。这台空调不能制冷，开机的时候我能听到外机发出的声音，然后马上停掉，我还以为是电容坏掉了。查了下，发现并不是电容损坏，而是压缩机卡缸了。我试过敲打压缩机，然后换了大点的电容，都没办法解决。其实还可以使压缩机反转试一下，看能不能恢复。不过我也不想测试了。像这种压缩机卡缸的，可能修好之后用段时间还会出现问题。跟客户说直接换一个2手外机，不过这个空调并不是客户自己的，维修费超过了他的预期，所以他直接放弃维修了，又白跑一趟。这台洗衣机用户说中间的波轮盘不能转，他看到中间波轮盘已经滑丝了，所以直接换了一个。不过换了之后还是能够轻轻用手推动这个波轮盘，可能离合器坏了。这个波轮盘确实被换过，崭新的，也确实是离合器坏了，中间这个轴用手都能够转动。正常的洗衣机，如果你能够徒手转动中间的轴，那你一定是一个大力士。这个洗衣机买过来10来年没有拆动过了，下面的珐琅盘跟离合器已经锈死了。这个珐琅盘我用焊枪加热，用拉马拉也是没有拉下来，它中间是带孔的，这种珐琅盘的强度很差，如果你强行拉的话，肯定会把这个珐琅盘拉碎。遇到这样的珐琅盘，如果10来年没拆动过，想拆的话，一定要做好更换珐琅盘的打算。这个珐琅盘本地没有卖，网上是有的，但是跟它原来型号不一样，我以前买过2次，需要改动，比较麻烦，所以我放弃维修了。上次遇到这种珐琅盘还修亏本了。再来看一下这台空调，制冷效果很差，吹出来的风特别小，上面都冒白烟了。这个应该是里面脏了，这边的风比较大，这边基本上就没什么风了。打开上盖，里面喷出了白烟，用户还以为里面烧起来了，不敢用。其实这个烟是冷气，它是这个蒸发器里面全部都是有油渍堵住了，导致这个蒸发器热交换比较差，上面的温度比较低，所以会冒白烟。这个只要清洗一下内机就可以了。不过它上面全部是油渍，清洗的话可能需要用到火碱，不然可能洗不干净，这样有可能会破坏刺片上的清水膜，导致内机出现漏水，所以这个活我也放弃了。